大美诗书画，笔墨中国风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诗书画》，我是曹可凡。在中国源远流长的饮食文化当中啊，除了我们通常认为的酸、甜、苦、辣、咸五味之外呢，还有一种非常特殊的味觉体验，叫做鲜。关于这个鲜的来源呢，民间有这么一个故事啊，相传呢，彭祖的小儿子西丁啊，非常喜欢捕鱼。彭祖呢担心儿子溺水，十分的反对。有一天啊，西丁背着父亲出去捉鱼，回家之后呢，害怕父亲责骂，就央求母亲啊把鱼藏到正在烹煮羊肉的这个陶罐里。彭祖回家之后品尝羊肉，感到异常的鲜美啊，大为称赞。这也是苏菜当中的经典菜品“羊方藏鱼”的由来。如果我们把“鲜”字拆开来看，就是鱼和羊这两个字所构成的。这两种呢，是人们非常重要的肉食来源。那早在商周时期，青铜器铭文中的鲜就是以鱼羊的象形文字出现。不过当时啊，这个字主要指的是活鱼。民间有俗语说呀，无鱼不成席，可见呢，鱼在人们眼中堪称珍馐。这样的美味，美食家苏轼当然也要来尝尝鲜。今天我们一起在他的诗作中了解一下。初到黄州，北宋苏轼。自笑平生胃口忙，老来事业转荒唐。长江绕郭知鱼美，好竹连山绝笋香。竹客不妨园外至，诗人力作水槽郎。只残无补丝毫事，上费官家压酒囊。公元1080年的大年初一，苏轼呢带着21岁的长子苏迈离开都城开封，经过一个多月的长途跋涉，到达了黄州，也就是如今的湖北黄冈地区。这时候的苏轼啊，刚刚经历了人生的重大转折。他来到黄州后，不同的处境造就了不同的心境，于是在初到黄州中描述了自己的复杂心绪以及对于黄州的初印象。诗人说呢，我曾经年少成名，多年来几经起落，为饱口福而忙碌，年纪渐渐大了，事业依旧没有什么建树。如今来到黄州，这里三面临江，长江两岸风景秀丽，我看到环绕着城郭的江水，就不自觉地想到这里有鲜美的鱼可以吃，看到漫山茂密的竹林，仿佛可以闻到笋的香味儿。紧接着诗人用轻松揶揄的语气说呀，既然我平生一无所成，作为一个被贬谪的人来到黄州，那么在这里做一个编制以外的官也没有什么不好的。诗人呢总是要做一做闲职的，比如说南朝诗人何逊、唐朝诗人张籍都做过水槽郎，我不过是和他们一样罢了。不过啊，我十分惭愧，没有能够为国家做事，却还要国家破费给予我官员特有的额外用来酿酒的粮食。这首诗中“长江绕郭知鱼美，好竹连山绝笋香”两句最为人称道。苏轼把初次来到黄州所看到的视觉形象转化成了味觉和嗅觉，体现出了黄州鱼鲜笋香的地方风物特色，以及他对于未来生活的憧憬。长江里这些新鲜肥美的鱼很快就上了苏轼的餐桌，他做的鱼啊，把鲜字发挥得淋漓尽致，用生姜、萝卜汁儿和酒去腥，用白菜心增加些许甜味，清淡的调味呢留住了鱼的本味，出来的汤汁儿透亮鲜甜。公元1089年，苏轼再次回到杭州任职，
和朋友们回忆起在黄州的生活时说呀，当时我的俸禄微薄，买不起肉，就经常亲手制作鱼羹来接待宾客，不过客人没有一个不称赞。苏轼在黄州耕田东坡，躬耕劳作，开启了美食探索之路。他不断在自然中发现美，在逆境中寻求生活的乐趣。大美诗书画，笔墨中国风。苏轼谪居的黄州呢，地处吴楚两地的交界，长江流域丰富的水资源使得这里自古以来就是鱼米之乡，百姓因地制宜，捕鱼为业。明代画家吴伟呢，有一幅松溪鱼吹图收藏在北京故宫博物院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借这幅图来感受一下水乡人家的生活。这幅图呢，描绘了一位渔夫在靠岸停泊的小舟上做饭的场景。远处青山若隐若现，山下江波浩瀚，山石用浓墨皴染，江面呢用淡墨晕染，展现出了水气氤氲的特点。近处山崖陡峭，临溪的山石上呢有一株老松从缝隙中生长出来，枝干遒劲，松叶繁密，松枝的线条舒展，苍老古朴。我们重点来看一下松荫下停泊的小舟。渔夫在船头生火做饭，他手握着吹火筒，低头呢往炉火当中吹气，来帮助炉子燃烧。另一位渔夫呢在船尾撑杆，眼睛紧盯着吹炉，仿佛是迫不及待的想要尝一口那刚刚捕捞起的鲜味儿。这幅画呢，只选取了一角的景色，让观者产生无限的联想。或许画幅外更广阔的空间里，江上渔船、沿岸渔家也都缓缓飘起了炊烟，颇具野逸闲适的生活气息。在中国饮食文化的漫长发展中，人们始终无法定义什么是鲜。它是秦烹为羊羹，笼馔有雄溪的醇厚，也是芦肥菇脆调羹美，巧熟油心做饼香的鲜香。人们寻鲜，寻的是食物的本味，它的存在也体现了中国老饕们在美食味道上的极致追求。